杨志刚不是说人郭德纲不好，那就不要脸了吗？大哥，哎，郭德纲曾经的那师傅啊，杨志刚去世了。人家有的人说郭德纲到底是悼念没悼念他的呀？啊，他那个啊，没必要去悼念他。哦，那个没必要，因为杨志刚做的有点太过了。哦，你知道吧？咱这么说啊，你看郭德纲倒霉的时候，是没人理他，他没饭吃的时候，是来北京没人理他，他拜师的时候。啊，他曾经说是他徒弟，是他不认呐，所以说那种人都属于那种挺不要脸的人了，你知道吧？那他不是说他教了郭德纲的基础的东西了吗？说侯耀华是什么都没教的。那你说你在这社会，多少人教你说话了？啊，你生下来不会说话，除了你父母跟你说话，谁跟你接触了跟你说话了？那是都教你说话了，都是你师傅啊。哦，是不是？那就叫同事。哦，你说他岁数大，他。叫他声师傅没有错误，是，但是没拜师，嗯，对吧？他要是说真是当师傅，他能看着郭德纲在北京混那么惨的时候，他不管吗？管那当然得管了。那不是郭德纲不说了吗？岳云鹏没出来的时候啊，他就是扫一辈子地和后台，我也得养着他。啊，是说过这话。对呀、啊，嗯，那他是他徒弟啊，他不能看他徒弟饿死啊。哦，还有这规矩呢？那肯定得有这规矩啊。啊，那你徒弟饿死了，你这师傅怎么当呢？是，对不对？嗯，你像我这一般的话呢，还是我年轻的时候一说，人家说拜师什么的，我说你别拜我，我说我没这能力，我说啊，为什么你拜我为师，我拿什么照顾你？哦哦，是吧？嗯、一个权势，嗯，我照顾不了你。是。是吧？一个你生存我解决不了啊！你拜我为师干嘛使啊？是啊，你说你要想学点技术，叫声师傅可以。哦，哎，咱们教你点技术，我给你讲讲。哦，简单教就没问题。那个都那就算人家叫一声师傅，就叫师傅啊，跟拜师不是一回事儿。是。那我周围那个比我岁数大的人啊啊，我都是师傅级的。我学东西的时候也是跟他们学的。哦、嗯。现在就是比我大个四五岁的，是七八岁的，那都是。大哥现在一见面都是，是吧？哦，但是你学东西的时候也是跟他们学的。那是啊，那后来不是郭德纲出名之后，这杨志刚不是说人郭德纲不好，那就不要脸了吗？说他教的，那就属于不要脸了啊！你现在这东西，你真教他，你就得管他。他郭德纲那住大兴没饭吃，是给你拿500块钱，是不是？王慧管他了。对，人家为什么郭德纲人家没有绯闻啊？啊，人这媳妇儿，人对得起媳妇儿。媳妇儿首先对得起他啊，对不对？相互扶持。你作为一说这一看有便宜可占了，你就是我徒弟了，那属于耍赖了，这、就是、哦，人为老不尊，你知道吧？啊，你现在什么叫师傅？你现在这个拜师，你看那个何伟拜什么何伟华、哦？是他没饭吃，何伟华给他吗？啊，是啊，你也不给他，也不管他啊，对不对？那不是瞎玩吗？那就属于。真正的师傅上的意义，你不管是哪个，你像郭德纲德云社里这几个，那个叫张云雷摔了，是那郭德纲不是说了，嗯，说不了相声，我坐着，我教你说评书，哎呦，我也不能让你饿死，是，这是做师傅应该尽的道，哦，那杨志刚没尽这道，他根本就没有，他就是一单位的一小头目啊，哎呀，一个文化什么馆的小头目，那个好多年代，我们那个年代啊，啊，也有很多人拜师，就是像郭刚他们这岁数人，嗯，也拜师、啊，但是你看他们那是拜师啊，八几年啊，九几年拜师啊，嗯，没有磕头的，都是看权势，哦、啊，哎，这人能不能给我权势，能给我什么好处？哦，看好这人是个班长，还是个什么、啊、什么啊、组长？哎，我请假个方便是、啊，哎，我就拜他为师。嗯，你真说这人技术好，我拜你没用，哦、知道吗？是、啊，所以说很多东西啊，嗯，有些人也挺不要脸的。哎呀，我是谁谁谁师傅，谁谁师傅、啊，你会什么呀？你不就当个头儿啊？一天到晚，哎呦，我天儿，我能吆三喝四，是。不一样，知道吧？哦，本质有区别，那是啊。